第306章，过于简单的第二轮。灰袍少年斗笠忽然的消失，虽然让得很多人有些奇怪，不过倒还没人怀疑到海波东等人的头上去。此时大多观众的目光都基本被灰袍少年那稚嫩的脸庞给吸引了过去。这么多届的炼药师大会，恐怕这个少年的年纪是最小的吧。灰袍少年轻拍了拍肩膀上残留的淡淡碎冰，抬头对着贵宾席上方的海波东等人露出一抹冷笑，嘴唇微微蠕动，依靠着口型，法马等人能够清楚地辨认出他所说的什么。这次的大会，我要冠军。怎么样？看出他是否伪装了吗？手指轻轻敲打着护栏，法马淡淡地问道。海波东与家老对视了一眼，旋即微微摇了摇头，沉声道：没看出来是易容了。那你们的意思是说这人还真的是只有这点年纪了？如果真是这样，我觉得他成功的完全诠释了什么才叫做真正的天才。与他相比起来，柳林、严萧他们的天赋似乎变成极其平庸了。法马皱眉道，虽然看不出他究竟有没伪装，不过他的年纪绝不会是资料上所说。海波东摇了摇头道，看他先前对危险的那般敏感反应，可不像是一个17的少年所能够具备的，反而更像是一个久经杀伐的战士。而且他能够将实力隐藏到现在才暴露出来，也足以看出他的定力心性不一般。我实在是难以想象，一个17岁的少年能够将这些都做得如此完美。这个世界上并非是只有易容才能将自己的面貌弄成这副模样。你身为炼药师，应该比我们更清楚，某些奇特的药材或者丹药有着这种诡异的效果。家老低声道，的确有一些稀奇古怪的丹药能够把人的外表容貌弄成年轻模样，不过那些丹药无一不是极为稀罕之物，而且极难炼制。可若是谁真的得到了的话，除了他自己开口承认自己的年龄，恐怕外人难以分辨出来啊。法马点了点头，沉吟道，如果哪个老东西得到了这种能够将容貌还原成年少时的丹药，那岂不是可以瞒天过海的来参加这大会了？那时候还有哪个年轻一辈的人能够将之比过？这样看来，你们这大会还是有着一些漏洞的呀。海波东皱眉道，你还真以为那种丹药极其容易炼制吗？而且那些老一辈的人，哪个会丢下面子的来搞这种事情？万一被揭穿了，不得丢脸死。法马无奈的道，诺，下面就有一个，我现在肯定这个稚嫩的外表下绝对有着一个苍老的灵魂。海波东摊了摊手，对着那灰袍少年扬了扬下巴，你能肯定又有什么用？总不能凭你一句话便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将他强行驱赶出去吧？我们这炼药师大会既然号称的是对任何炼药师开放，那么自然也包括了出云帝国的炼药师。法马苦笑道，那你现在打算怎么办？若是让一个出云帝国的人取得了大会冠军，那对你们工会的名声可是一个不小的打击啊。家老皱眉道，还能怎么办？只能先继续进行着大会啊。如果他失手失败了，那就能省去我们的一些心思了。而且严萧几个小家伙也不是省油的灯，万一剩了那个家伙呢？法马摊了摊手道，看这情况似乎有些困难。家老摇了摇头道，那可不一定。海波东忽然咧嘴笑了笑，目光扫向场中的萧炎，笑道，说不定还真的有着惊喜呢。希望吧。叹了一口气，法马虽然嘴上这般说着，可心里也的确没多少底。严萧虽然能够算上年轻一辈的佼佼者，可那个神秘的灰袍少年明显不属于这个年轻的层面。先看看吧，万一实在不行，等今天的考核结束，找个机会把那家伙给……海波东拍了拍法马的肩膀，随意地挥了挥手，苍老的脸庞上有着淡淡的杀意。法马浑浊的眸子微眯，半晌后微微摇了摇头，叹道，还是算了，万一事情暴露，我们加玛帝国炼药师工会的名声在大陆上可就要臭名昭著了，这个代价对我们来说得不偿失，所以这个险不能冒。随你吧。耸了耸肩，海波东不再说话，退后几步，懒懒地坐在椅子上，等待着大会的继续开始。家老也是拍了拍法马的肩膀，退回席位。那个家伙竟然这么年轻。
萧炎三人同样是有些震惊地望着灰袍少年那稚嫩的脸庞，他们并没有砝码等人那般眼力，因此瞧得对方那模样时，皆是被震撼得说不出话来。那家伙是出云帝国的人。小公主眼尖，忽然瞧着灰袍少年胸口处那所佩戴的徽章，徽章之上一轮耀日正缓缓地从地平线上升腾而起，这个图像正是出云帝国的标志。出云帝国，听得这个名字，萧炎微微一愣，脑海中忽然闪现出那个一身白裙飘飘的小医仙，他似乎便是去的出云帝国吧？竟然是出云帝国的人，这下可好玩了。柳灵同样是一怔，旋即喃喃道：身为丹王弟子，他自然是清楚加玛帝国与出云帝国间的瓜葛，一定不能让他取得冠军。柳灵望向萧炎与小公主，沉声道。萧炎无所谓地耸了耸肩，因为没人给他灌输对出云帝国的敌对思想，所以他对于出云帝国倒并没有太大的敌对抵触。而那身为皇室之人的小公主则是郑重地点了点头。贵宾席前台，砝码缓缓地吐了一口气，浑浊的眸子略微带着许些寒意地盯着下方广场中的灰袍少年，半晌后，平淡的声音再度响彻在广场中。好了，既然大家都已经完成了测验，那么便开始第二轮的考核吧。移动你们的手指，按住石台左下方的那个红色的小按钮。听得响彻在耳边的声音，萧炎暂时地将那灰袍少年的事抛之脑后，手指摸索着将那红色的小按钮按了下去。随着按钮的按下，巨大的青石台忽然一阵细微的颤抖，先前那个凸出来的机器也是再度缩了回去，而整洁的石面上，一大堆叠放整齐的药材以及一卷药方缓缓上浮了出来。这一次的药方是正统的药方，这是我们工会倾尽人力费尽几个月时间方才制作出来，而这次的考核便是需要你们按照药方将丹药成功炼制出来。你们面前的材料够你们炼制2次，也就是说你们依然只有这2次机会，药材消耗完毕，那也代表着你们失败了。闻言，萧炎一愣，旋即眉头微皱，按照药方来炼制丹药，这种考核是不是有些过于简单了？这种按部就班的炼制，简直比先前的第1轮还要简单许多。以这种大会的慎重，怎么可能会出这般简单考核？疑惑地摇了摇头，萧炎轻拿起那卷药方卷轴，将之缓缓摊开，然后微闭着眸子，灵魂力量探身而出，逐渐地扫描着药方上所记载的资料。随着灵魂力量的扫描，一项项精细的数据迅速地被存进萧炎的脑海中，各种炼制时候所需要注意的事项也被快速而清晰地记忆在了萧炎脑中，这便是正统药方的好处。当这些资料被记忆进萧炎脑海中后，他能够感觉到卷轴上面使用灵魂力量储存的资料正在迅速地消失着。风行丹，3品丹药，效果能使得服用之人在短时间内对天地间的风属性能量颇感敏感，而借此能够达到提升移动速度之效。挺实用的丹药，炼药师工会手笔还真是大方，这种药方在市面上没有10万金币是别想拿到，可他们却是这般白白送了出来。感叹着摇了摇头，那个能够提升移动速度的效果让得萧炎有些诧异。按照这上面所说，炼制风行丹需要9种药材的融合，虽然不算很多，可也不算少了。目光缓缓地从面前的9种药材上扫过，萧炎喃喃道：这种丹药只要等级达到3品，再拥有药方，炼制起来并不是很困难。这一次的考核挺简单啊，难道是因为先前刷得太狠了，现在想要让人顺利点通关？苦笑着摇了摇头，萧炎抬头四望了望，却是发现小公主柳灵等人眉头都是略微有些皱起，显然他们对于这次的考核简单程度也是有些感到意外。管他究竟是何种原因，先动手吧，能顺利通关那自然是好，倒也省得麻烦。低声喃喃着，萧炎将紫色丹丸丢进嘴中，然后将紫火喷进药鼎之中。在广场的偏僻角落，灰袍少年淡淡地望着手中的卷轴，嘴角噙着一抹讥讽的笑容。小把戏，加玛帝国的炼药师工会就这点能耐吗？贵宾席前台，砝码居高临下地俯视着，望着中央位置已经开火炼制的萧炎，微微皱眉，低声道：
小家伙啊，凡事得小心啊！这种大会可不是街边的比试，稍不留意便是出场的结局啊！